呀，你看这地下又是鸡粑粑，又是鸡毛的，别叫了。喂，啊，刘大妈。对，是我们家鸡叫呢。哎呀，刚子他爸呀，刚从老家来养了一只鸡。哎，我们一定解决这问题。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哎喂，哎呀，影响您休息了是吧？啥？我家鸡把你家狗给叨了？哎呦我的妈！刘大爷，对不起啊，我们一定好好解决这事儿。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哎呦我的天哪，这，哎呦。通过我这个造型还分析不出结果吗？跟我爸谈的还行，那公鸡不干了，堂堂两下就把我叨出来了。哎呀，你赶紧解决呀！你这几天那街坊邻居净给我打电话了，说咱家半夜鸡叫都管你爸叫周扒皮，起带头作用，必须大义灭亲。怎么的？我把我爸给灭了啊？哎呀，你把那鸡灭了。你拉倒吧，我把鸡灭了，我爸非把我灭了不可。哎呀天，你说咱爸以前也不这样啊，现在这脾气咋这样呢？是一开始也不这样，自打我妈走了以后，我爸这脾气就越来越怪。我分析他为啥养鸡呀、啊？他是因为太孤独了。你看我呀，工作又忙，我又不能经常回老家看他，所以我没办法，我才把他接过来。我怕他出事儿。哎呀，你说老人寂寞咱能理解，你说养个猫养个狗都行，干嘛非养只鸡呢？我分析啊，我爸是想念我妈了，因为我妈是属鸡的。哎，那不对呀，要想你妈应该养只母鸡呀，她咋养只公鸡呢？那就是想我爷爷了。你爷属鸡的？我爷不属鸡啊，我爷年轻的时候养鸡，不过他养的不是这种鸡，他养的是斗鸡。你没见过斗鸡吧？没有。这样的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就知足吧。我爸幸亏养了只公鸡，这要是养只斗鸡，刚才我进去我就出不来了。哎呀我的妈，这可咋整啊？说自从你爸和这鸡到咱家来以后，咱爸咱妈被吵的都出去住了。再这么下去咱家就全搬出去了，家里就剩你爸和那只鸡了。小点声。哎，还有呢，这个张警官啊到咱家来两次了，你爸每次见着人鼻子不是鼻子脸不是脸的。我跟你说呀，啊，我就担心这事儿呢。我爸现在跟那张警官俩人是杠上了。我爸说了要准备写材料要告人家张警官。哎呦，那怎么行，人张警官多好一人呢，咱不能让好人受委屈了。这我当然知道了，那你想想办法呀。想办法。喂，哎，张警官啊，哦，您一会儿来我们家呀？我知道有很多人向您反映这个情况，你这样，张警官，这个事儿挺难办的，但是您相信我，我一定把它处理好啊，再给我一点时间。好吧好吧。哎哎哎哎呀，我回来了。哎，做什么反还火啊？哥，赵刚子，一会儿不见怎么变鸡毛掸子了你？看他那个熊样，那就像是一只斗败了的公鸡，被鸡打败了吧？啊，哎呀，堂堂的物业经理赵刚子，知法犯法，你违反规章制度，你啊，被一只鸡打败了啊！啊，一世英名，你毁誉一鸡。我说是不是？你就不能少说两句风凉话吗？这公鸡在这儿，你就不烦吗？我不烦，我高兴得很呐。大姐啊，昨天晚上我跟二米粒正睡觉，睡得正香呢，二米粒把我推醒了，告诉你钱顺风，这只鸡都烦死我了，你赶紧想办法，有鸡没我，有我没鸡。我后来仔细掂量了一下，我选择了鸡。二米粒气跑了，我太自由了，我重获新生啊！我幸灾乐祸了。他有什么主意？我告诉你，大姐，处理一只鸡对于我全顺风来说，嘿，易如反掌，分钟的事。是，哎呀，顺风，
这事儿你能解决？哎呀，我能解决，我也不能帮你，因为那是你的父亲，我的长辈儿，我不好意思。顺风儿。哎呀，大姐夫求你，你帮我解决行不行？我实在没办法。大姐夫求你了。大姐夫也有求我的时候啊。哎呦，我跟你说道说道。顺风儿啊，这么着啊，咱俩交换个条件吧。啊，我要解决了怎么办？你要解决了这个事儿啊，以后你随便坑我，你想怎么坑我就怎么坑我。我坑你一年，成交。搭进去了。大姐夫，哎，还得问你两个问题。你说。第一个问题啊，咱们家里谁是颜值担当？你。我舒服。第二，你是怎么当上的这个物业副经理啊？你我是踏着你的。跟街坊邻居们说，我街坊邻居们，我怎么当上这个物业副经理的？我是踏着你的鲜血，踩着你的肩膀，薅着你的头发，当上副经理的。行了，我帮你。啊，一会儿你这么着，你听我的。这么缺德的事儿，我可办不成。哎，这怎么是缺德的事儿啊？不是，师傅，你这回不是办缺德的事儿，你是办了一个好事儿。我帮你啊，我叫他了。请请请请，爸，爸您出来吃饭吧。不吃。爸您不吃，咱们家那只公鸡也得吃啊。爸，人呢？就你们仨呀？原来满屋子是人，怎么自打我来了，只见鸡不见人呢？爸，您就知足吧，过两天就剩您和鸡了。哎呦，我说大叔，你可是太帅了！刚才你在屋里忙什么呢？写材料，我告诉张警官。哦，写完了吗？写着写着，我想起一件事儿。哦，什么事儿啊？大事儿。什么大事儿？不会写字儿。哎，爸。您不会写字儿，您写什么呀？您告诉人家张警官干什么呀？写，怎么不写啊？必须写。哦，哎，大叔怎么惹着这个张警官了？不就是养了一只鸡吗？啊，这只鸡怎么了？不就是白天打个鸣，晚上叨个人，到处拉个屎吗？2017年是鸡年，这是吉祥物。你张警官凭什么这么对待吉祥物啊？钱顺风，真是。好孩子，虽然小区反映你这个人有点歪，我觉得你很正啊。会写字吗？我会写字啊。替大爷写。我写。嗯，来来来来，大爷你说。起来起来，给你说这两个字。第一，哎，他执行公务我没意见，但是他态度不好。对，态度不好。哎呀，爸，人家怎么态度不好了？我这么大岁数，他进门应不应该喊我一声大爷？应该，应该啊。他没喊，那他喊的什么呀？啊，他喊我老爷子。又喊老爷子不对呀？不对，当然不对了。老爷子是谁呀？老爷子是老爷的儿子，你应该叫舅舅。无亲不叫舅，好家伙，叫舅舅那就是骂人。大叔啊，我可不可以这么写啊？小张警官一进门，对一个70多岁的老同志大喝一声：“小舅子！”钱顺发啊，我没看错你，你小子是真聪明，他可比你们俩都坏啊。那倒是，继续写。哎，我，第二，他不按规章制度办事儿。哦，他进屋不换拖鞋。哎呦，爸，你看咱家一地鸡粑粑，换啥拖鞋？再说了，你没给人备拖鞋呀？咱们没给他备，他自己不会备啊。城里人生活我知道，买房卖房走亲访友，那进人家屋都得换拖鞋，有的人还自己带鞋套。哎，一个警察到人民群众家里去，人民群众没给他备拖鞋，他自己不会备一双啊？我们还没给他备手枪呢，没备手铐。没背对讲机，他来的时候怎么都带着呀？大叔，我可不可以这么写啊？这个小张警官一进门，左手拿手枪，
右手拿手铐，大喝一声：“小舅子，把你的鸡给我停！”先生们，咱哥俩是真对撇子。哎，你好帅！哎，大叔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咱什么俩？哥俩。别装听不见啊！我们是哥俩。你叫我点什么的？叫。叔，快写吧。哎。大哥，写什么？大哥，你还真来了。第三。哎，他喝酒了。哦，警察公务不许喝酒。对，爸，人小张从来不喝酒。他那天来就喝酒了，要不然他往前一走跟我说话，呛得我这鸡直扑了膀子。这怎么可能呢？好，我知道了。那天小张来，我给他倒了杯水，我往他嘴里塞了一块酒心巧克力。你看，那就是喝酒了。酒心巧克力里边有酒，他不知道啊。大叔，来。哎呦，这个事儿可就严重了啊！我觉得这个信应该这么写啊：警察小张在办案的时候，酒后驾车，酒后执法，酒后打老头，这么写，他死定了。这太狠了。不狠呐，这样才过瘾呢。这样，这封信要是他领导看见了，把他开除出警察队伍。滚！先把你从这家开除出去。不是，我这不是替你解气呢吗？解气也不能这么写呀。啊。我是想出气，但是我不能砸人饭碗子呀，这么大岁数不能干那缺德的事儿。哎，信不写了，我也不告了。爸，您这么做才对。爸，那咱这大公鸡，鸡可不能处理。哎，我的爸，哎，你这家里有人吗？来了，谁来？请进。哎呦，哎，不用管，来。哎，老爷子，你出去没有？又叫我老爷子吧？你干嘛来了？我让我出你弟呀、啊！爸爸，不是谁请你了？你就来。爸爸，老爷子，我找你没事，我找刚子哥。刚子哥，什么事你说？我回去想了，这老爷子为什么养鸡呀、啊？就是因为大婶走了，大叔他寂寞呀、啊。对，这事儿我就跟我妈说了。我妈说了，老伴儿，人到老了得有个伴儿啊。我妈有个闺蜜，哎。这个各方面条件都挺好，人长得还年轻，我不知道给大叔介绍一下，你们当儿女同意不？我同意啊，我没意见。意见？哎，我看看这照片，我看看。哎呦，不错。哎呦，这阿姨长得太好了，就你爸那个熊样的可以。你爸才那个熊样。不是那意思，我说挺合适的。好，哎，你坐着，我倒水。爸啊，爸。那个，您看，自打我妈走了以后，啊，我知道您心里边不舒服，一个人寂寞，所以您才养了这只大公鸡。您看我工作忙啊，我又不能经常回去看您。爸，那个您想没想过再找一个？再找一只鸡啊？那找只母鸡也行啊，给它配成对儿。不是，找什么母鸡呀、啊？我想让您找个伴儿。我想找啊，你们同意吗？我同意啊。爸爸，你晚年幸福了，我当儿子也跟着高兴啊。可这我这颜值，可找不着合适的，一般人配不上我呀。哎，大叔啊，您有这想法，你早说呀。你看这个姐姐怎么样？你看看。这大妹子不错，哎，又年轻又漂亮啊！不，人能看得上我吗？哎，爸，您得自信呐。对，您别忘了，您这么多年了，不是一直靠颜值吃饭吗？对，大叔，您这颜值没问题啊。我把您这情况跟人说了，人女方非常满意啊。是啊，但是丑话可说前头啊，女方也有个缺点。什么缺点？爱干净。爱干净能算缺点吗？哪个女人不爱干净啊？哎呀，爸，我看她跟您在一起不合适了。怎么呢？您看，您天天养个大公鸡，这满屋的鸡毛，对吧？到处都是鸡屎，人家能跟您在一起过吗？对喽，大叔啊，你看啊，这边是您的这只鸡，那边是您未来的老伴儿，您得好好的选择一下喽。鸡，老伴儿啊，老伴儿，鸡，老伴儿。哎，喂，哎，王阿姨啊，您到小区门口了。
好好好，我这就接您去啊。你看说着就来了，我给您介绍那王阿姨到小区门口了，我去接去啊。哎哎，你不能去呀、啊，你去不合适啊。按你们警察的话说，这得当事人去呀、啊。那您去，您去，儿子，哎，媳妇儿、哎，到小区门口跟我接你后妈去。走走走走，哎，大哥大哥大哥，还有我呢。你这人太坏，哎，就你不能去，别呀、啊，你去准坏事儿。收拾那只鸡。哎哎哎，走，走，哎。